主人说，看过世界的人最想回家。所谓故乡，是离开后才有的。广东，中国第一侨乡，3000多万侨胞从这里走向世界。故乡二字，寄赋于闯荡的力量，也是心安的归航。有一种味道叫广东，是日啖荔枝300颗，不辞常作岭南人，是眼前满目西餐佳肴，味蕾却沉浮肠粉果条，是离家千里，每次聚会仍坚持无鸡不成宴，蜀告千尺为根深，市井长巷风味长存，舌尖的滋味从来都是最记忆深刻的乡愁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。有一种情怀叫乡心，是此夜曲中闻折柳，何人不起故园情，是他乡遇故知时脱口而出的乡音，是举头望明月时感怀祖辈下南洋渡重洋的艰辛，是披一封吟几曲可平山海的爱国心。往事越千年，一代代敢闯敢试的广东人在异国他乡开辟新天地，厚植广东侨的优势。故土迢迢，我心向往，在历久弥新的演进中，奋起向前的南粤大地始终是游子的向心引力。明月究竟在哪方，白昼似渐错，夜晚路毫茫，光辉普照世间上。有一种热爱叫归航，是何日归家洗客袍的期盼，是干事业不能忘本忘祖忘记初心的剑侣，粤港澳大湾区新发展格局的战略支点，高质量发展的示范地，中国式现代化的引领地。这片5.6万平方公里的土地，经济总量突破13万亿元人民币，动能强劲，潜力无限，融汇天下，汇力四方，以侨为侨，逐梦湾区，引侨资，汇侨智，聚侨力。这里凝结广大华侨华人的智慧和辛劳，未来也将紧密携手，共同开创。迎着流水匆匆，枕着清风如梦。怀切鸡也是我们其中的一个庆祝符号嘛，啊，基本上啊，华侨的宴会啊，基本上都有怀切鸡。做梦的时候经常会讲汕头话。讲起家乡广州咧，我最挂住都系广州啲流行歌啦。咁我最记得细嗰时咧，就好中意听。另外一个印象很深咧，就是广东的美食。哎呀，想先讲一下，讲一下肚子都饿了。好多时咧，我哋去国外咧，云吞面咧系好难有。所以我临走我都会食一个云吞面先走啦。侨与广东，不辞青山，相随与共。扎根湾区热土，前景无限广阔。汇聚侨力量，圆梦大湾区，人是家乡亲，粤是故乡名。